数位酒精检测仪，采用高灵敏半导体传感器，反应快速，小巧便携。测试范围0.000趴到0.199拍。开机，仪器会进入10秒暖机时间。10秒后，会有另外10秒的时间进行酒精测量，请对准吹嘴轻轻吹气。10秒后，即完成酒精检测。